今天我们教大家 MDR 固态是怎么安装的。首先我们要观察这个主板是有2个装 MDR 固态的位置的，这个是带散热马甲的，这个是不带的。然后我们观察我们的 MDR 固态，这个 MDR 固态是不带散热马甲的，所以我们要装在这个位置。首先我们要把主板上的散热马甲拆掉，我们把散热马甲给拿下来，我们要把散热马甲里边的保护膜给撕掉。华硕的这款主板 MDR 固态的位置是没有抵住螺丝的，所以我们要从主板盒里边把这个螺丝给找到，然后拧上去，然后把固态和散热马甲装上就可以了。这样我们的固态就装好了。